这么倒霉的孩子你绝对没有见过。他刚一出生，自己的星球就遭到黑洞吞噬，父母为了保护杰哥把他送到了地球，可是途中却遇到了小超人，杰哥的命运也就此发生了变化。原本选择的是有钱人家，结果在降落时却被超人一下撞飞，就这样超人成了富二代，而杰哥却来到了黑暗的监狱，两人的命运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杰哥打小就聪明，有着超强的创造力，他利用自己发明的战车帮助各位狱友们越狱，监狱长也拿他没有办法，毕竟他还是个孩子。为了让他走向正道，监狱长把他送进了学校，可是没想到却和超人成了同学，超人凭借着超能力深受同学们的欢迎，杰哥看到后也想获得大家的喜欢，于是他刻苦研究玩具，想要得到同学们的认可，可结果却并没有人喜欢。就这样，杰哥被同学们孤立了，无论他怎么努力都得不到同学的认可，只有小弟迷你翁一直对他不离不弃，既然所有人都认为他是坏人，那就做个彻底的坏蛋吧。很快，杰哥做的坏事传遍了整个城市，而超人则成为了正义的化身。杰哥每次被打败都会被送到监狱住上一阵子，杰哥做的坏事被判了88个无期徒刑，不过监狱就是他的家，想要出去还是很容易的，他有一块手表可以随意变身，监狱长戴上后瞬间就变成了杰哥。不明真相的狱警直接将监狱长电晕并押回了牢房，而狡猾的杰哥则提前躲了起来，变成了监狱长的样子。就这样，他大摇大摆地走出了监狱，而他的小弟则开着隐形战车来接他。快上车吧，迷你翁，我背这表这招超酷的，我跟你学的。与此同时，为了宣传超人的伟大形象，市长亲自给他做了个雕像。可就在剪彩时，一团黑雾升起，瞬间笼罩了整个城市。原来是杰哥搞的鬼。为了将超人引进圈套，杰哥绑架了他的女友。得知消息，超人一飞冲天，瞬间锁定了杰哥的位置。等他来到目的地后，却发现自己中计了。杰哥压根就不在这里，看着中计的超人，杰哥启动了能量炮。超人想要反抗，可身体却变得越来越虚弱。就在此时，能量炮充能完毕，瞬间就射向超人，爆炸的火光冲天而起，超人已被炸成了白骨。曾经无敌的超人，难道真的就这么死了吗？他是世界上最坏的坏蛋。无敌的超人被他干死后，杰哥就再无对手，就连警察见到他都得交枪投降。城市里的所有钱都被他洗劫一空，看着满屋的财富，杰哥却开心不起来。自从没有了超人，他做再多的坏事也没有一点成就感。看着超人的雕像，杰哥陷入了沉思。现在的他居然有些怀念被打的日子。为了满足自己的空虚，杰哥萌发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决定造一个超人来当他的对手。于是他找来超人的披风，在上面提取了超人的 DNA， 然后制造出了基因子弹，放进了能量枪。只要有人被这枪打中，那么就会继承超人的能力。可就在这时，小美意外闯进了杰哥的基地。为了让计划不被破坏，杰哥伪装成人类，想要把小美骗走。可变身后的杰哥却被守卫当成了入侵者。小美为了救他，直接捡起了能量枪。杰哥见状，偷偷变回原形去抢。可在争夺的过程中，能量枪意外走火，子弹顺着管道击中了小胖。杰哥赶紧伪装成人类，准备去找小胖，可又被自家守卫盯上了。无奈之下，杰哥只好丢出炸弹。杰哥带着小美逃了出来，他的英勇行为也赢得了小美的芳心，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拥抱。随后杰哥来到小胖家，想要取回基因子弹，结果却发现他已经发生了变异。无奈之下，杰哥伪装成了老年人，谎称是小胖的外星父亲。天真的小胖居然真信了，杰哥又告诉小胖他已经被赋予了超人的能力，想让他打败坏蛋杰哥。为了让计划顺利进行，杰哥开始教导小胖如何驾驭超能力。就这样，杰哥白天教学，晚上就跑去和小美约会，时间一久，两人擦出了爱情的火花。就在两人亲吻的时候，小美意外碰到了杰哥的变身手表。听我解释。在得知被骗后，小美伤心地离开了。无论杰哥怎么解释，都没有办法挽回这一切。你真的认为我会愿意跟你在一起？不会。回到基地后，杰哥很失落，或许他这种人就不配拥有爱情，在世人眼中他永远都是那个超级坏蛋。想到这里，杰哥的眼神变得坚定起来，他要继续做回那个坏蛋。就这样，杰哥开着机器战甲在城市中大肆破坏，他想引出小胖完成自己的计划。可杰哥左等右等，就是不见小胖出现。杰哥很生气，直接来到了小胖家中，结果却发现这家伙正在打游戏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抢了一堆现金，甚至还要和杰哥联手一起统治这个世界。这可把杰哥整懵了。为了让计划顺利进行，杰哥故意激怒小胖，结果下一秒杰哥被一拳干飞出去，这可把杰哥高兴坏了。随即两人打了起来，两人打得难舍难分。不一会儿，杰哥不敌小胖就败下阵来，可黑化的小胖居然想要干掉杰哥。危机时刻，杰哥启动逃生舱，这才躲过一劫。
市民见小胖打败了杰哥，全都高兴坏了。可是下一秒，小胖就对路人发动了攻击。与此同时，杰哥找到小美，把事情经过告诉了他。听到小胖正在大肆破坏，小美果断选择帮助杰哥。为了找到小胖的弱点，小美带着杰哥来到了超人圣天的住所。可眼前的一幕却让两人吓了一跳，超人这个家伙居然还活着。他是城市的超级英雄，为了追求音乐梦想，居然选择了归隐山林。就在不久前，超人被困在了天文台时，他利用超光速去外面散了个心。由于速度太快，时间仿佛都静止了。超人从出生就一直守护这座城市，现在的他已经厌倦了这种生活，于是他借助这个机会将计就计，谎称红铜是他的弱点，并在爆炸前扔出一副假骷髅代替自己，从此过上了归隐的生活。可就在这天，杰克和小美找到了他，想请他出去拯救世界，可超人并不愿意，直接拒绝了两人。而杰哥也受到了超人的影响，既然超人都不想拯救城市，那他这个坏蛋又有什么理由去拯救呢？随后杰哥直接回到了监狱，他准备在这里孤独终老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小胖竟然绑架了小美，想引诱杰哥出来战斗。为了救心爱之人，杰哥带着机器人大军就赶到了战场，机器人将小胖围了起来，杰哥趁机救下了小美。但是很快小胖就摆脱束缚，接着举起高楼直接朝着他们扔了过去。为了救小美，杰哥被刺穿了身体。这时小胖想要解决小美，危机关头超人竟然出现了。看到超人后，小胖吓得转头就跑，趁着这个机会，小美赶忙去查看杰哥的伤势，却没想到杰哥居然是小弟伪装的。原来刚才那个超人竟然是杰哥假扮的。看到小胖被赶走，众人都高兴坏了。可是下一秒，小胖又飞了回来。杰哥上去就是一拳，可却没有卵用，还被小胖一拳给击飞出去。危机关头，杰哥看到了隐形战车，于是立马跳了进去，拿到了能量枪，直接怼进了小胖的鼻孔里。这场危机终于被解除了，而杰哥这个大坏蛋也成为了城市的新英雄。电影最后，杰哥和小美也终于在一起，从此两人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他是一个超级坏蛋，吃饭结账的时候直接把收银员吓跑，所有的顾客也被吓得瑟瑟发抖。临走时，这只蛇还不忘吓唬他们，两人所过之处车见车停，人见人停，就连抢个银行也必须得光明正大。他们是坏蛋界的天花板，狼哥是团队里的老大，蛇哥是个开锁专家，世界上就没有他打不开的锁。遇到全是红灯的路口，他们也丝毫不慌。只见红灯上出现一个小蜘蛛，一番操作之后，所有的红灯瞬间转绿。他是狼蛛小妹，团队中的顶级黑客。看着警车越来越近，他们冲进了建筑工地。这时一个工人指挥货箱落下，直接把后面的警车全部拦了下来。原来这个工人也是坏蛋联盟的成员，他就是百变大师美杜莎，世界最顶级的伪装大师。他最厉害的一次就是伪装成蒙娜丽莎，并且成功偷走了这幅名画。现在坏蛋联盟还差最后一位，他就是食人鱼屁哥，团队中的武力担当，见人就打，谁也拦不住。唯一的缺点就是一紧张就会放屁。作为一群有追求的坏蛋，抢银行只是其次，他们更看重的是精神上带来的刺激。看到几人如此嚣张，居然把车停到了警察局门口，这让局长瞬间暴走，直接叫上所有人立马追了上去。面对警察的包围，狼哥稳如一匹老狗，拉起手刹来了一个极限漂移，跑得有惊无险，成功落地。在他们的基地中有着数不清的金银珠宝，成堆的钞票也是随处可见。几人开始为蛇哥庆生，开心的拍照留念，冰箱上也挂满了回忆。就在这时，电视上正在播放他们的光荣事迹，不过今天却插播了一条新闻，新上任的州长发表演讲，当众羞辱坏蛋联盟，声称他们就是一群跳梁小丑。他们这种偷盗行为早就已经过时了，现在做好事才是潮流。明晚州长会为最佳好市民颁发黄金海豚奖。听着州长的言论，几人被气坏了，叔叔能忍，婶婶忍不了。他们经过乔装打扮，顺利混入了颁奖现场。几人分工明确，狼哥负责接近州长，借机拍张照片，还顺走了州长的戒指。蛇哥爬进了通风管道，然后换了一身夜行衣。另一边的狼蛛小妹进入了监控室，成功黑掉了所有系统。此时的屁哥装扮成服务员，在狼哥偷走门禁卡后，就等他一声令下。可狼哥却犯了职业病，一路走一路偷。本想偷完最后一个就准备启动计划，可意外却发生了，老奶奶一个没站稳，差点摔了下去。为了避免被人发现，她只当了一次好人。老奶奶亲切地表示感谢，声称狼哥是个好孩子。听到这话，狼哥愣在了原地，他的尾巴竟不自觉地狂甩起来。狼哥强行镇定下来，准备开始行动。收到消息的美杜莎直接当众演起生孩子。屁哥和狼哥趁机潜入后台，解决了里面的守卫。
狼哥拿出了州长照片进行视网膜扫描，成功进入了保险库。就在即将得手时，狼哥的戒指突然掉落，安保系统瞬间启动，所有激光都对准了他们。危机时刻，狼主小妹开启了暴走模式，原本一切顺利，可屁哥却憋不住了，一个屁窜了好几里，顺着通风管道跳到了监控室。狼主小妹只能含泪坚持，在最后一刻他们完成了任务。当幕布开启后，奖杯早已消失，就当几人准备离开时，意外却发生了，狼哥一不小心露出了尾巴，局长立马下令，警察瞬间包围了他们。They stole the golden dolphin! 最终几人被逮捕。就在此时，狼哥突然心生一计，立马向州长求情，想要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，声称坏蛋联盟也能变成好蛋联盟。听到狼哥的话，豚鼠教授站了出来，他就是好人奖的得主，表示愿意改造坏蛋联盟。在他的强烈请求下，州长答应了。这本是狼哥的缓兵之计，却不知他们已经掉进了陷阱里。教授给了蛇哥一个雪糕，想让他学会分享，可在他的字典里压根就没有分享二字。看这招行不通，教授又换了一招，他准备让屁哥扶老奶奶过马路，可想而知这次又失败了。无奈之下，教授准备换个更简单的，看着树上的猫咪，众人以为要吃掉他，可教授却表示又把猫咪救下来，众人这才恍然大悟。又一次失败后，教授想到了一个点子，准备让他们用自己最擅长的能力拯救被困的实验小白鼠。几人立马展开了行动，梅豆莎伪装成了工作人员的父亲，成功骗过了对方。蛇哥则充当绳索，让几人爬进了实验室。接下来要穿过管道，蛇哥显得异常兴奋，他准备第一个上。等其他人打开门时，却发现小老鼠已经被蛇哥吃光了。狼哥也没有惯着他，拽起尾巴就是一顿甩，结果飞出去一只，正巧撞向了开关。没开之后，老鼠疯狂地跑了出来。几人出色的表现登上了报纸，州长对他们很失望，毕竟当时那个场面，谁也不会相信他们在做好事。到了晚上，狼哥来到了树下，看着树上的猫咪，他鼓起勇气爬到了树上。这一次，他用自己的善良赢得了猫咪的喜爱，恰巧这一幕被教授给拍下，发到网上，成为了爆款视频。这也让他赢得了市民的认可，还被邀请参加慈善晚会。他们的机会终于来了，于是开始了新的计划，准备让蛇哥拿到密码，梅豆莎找个假的金海豚，屁哥负责安装电路干扰器，狼主小妹依旧操控全场。当颁奖晚会到达高潮时，狼哥关闭现场电源，蛇哥输入密码，趁机偷天换日，最后潇洒离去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那肯定就要出意外了。当他们来到现场后，众人一片欢呼，几人彻底傻眼了，他们哪里见过这种场面，无论走到哪里都有小迷妹跟着。他们此次的心情就像你表情包里的第三个表情，但是局长不相信他们，一直紧紧盯着。趁此机会，蛇哥准备窃取密码，眼看就要成功时，尾巴却被夹住了。而就在这时，服务员送来一杯哈啤，局长却把蛇哥当成了酒杯。在屁哥的歌声下，晚会达到了高潮，蛇哥的危机也化解了，顺利拿到了密码。此时的联盟已然成为晚会的焦点，就连狼哥也跟着州长跳起了热舞。就在一切准备就绪时，狼哥却放弃了这次行动，亲手把金海豚颁给了教授，这让其他队员一脸懵逼。就在州长准备宣布坏蛋联盟变好时，现场突然断电了。等灯光再次亮起，却发现上面的陨石不见了。毫无疑问，坏蛋联盟成了怀疑对象。狼哥刚要解释，结果下一秒，这下有理也说不清了。就在几人逃跑时，狼哥交给州长一张地图，最终几人还是被逮捕了。就在这时，教授突然出现，他们本以为是来救自己的，却没想到这一切都是他的阴谋，陨石就是他偷走的，因为陨石里蕴含着巨大的能量，他要用这股能量抢劫今天的十亿慈善基金，并且上次的老奶奶也是他伪装的，其目的就是让坏蛋联盟成为自己的替罪羊。狼哥要揭发他，可却根本没有人相信。州长跟着地图来到了狼哥的基地，看着满屋的金银财宝，州长好像意识到了什么。与此同时，坏蛋联盟也被关进了监狱，蛇哥责怪狼哥破坏计划，这才导致如今的局面。一言不合，两人就打了起来，一名黑衣人从天而降，他身手矫捷，武力值爆表，轻松解决了所有狱警。等他摘下面具后，才发现这个人居然是州长，原来他就是犯罪界的天花板，出道至今从未失手，被人称为绯红之爪。在众人的震惊中，州长把几人带出了监狱，他早就发现教授不对劲了，准备邀请几人和自己一起阻止教授的阴谋。狼哥兴奋地召集队友，可换来的却是队友的疏远。 We're through, Wolf. 坏蛋联盟就此解散，狼哥此时心中五味杂陈。与此同时，教授已经安装好了陨石，利用发射器散发出巨大的能量波，一瞬间所有的老鼠都被控制了，向着不同的方向跑去，成功截获了十亿慈善基金。另一边，看着难过的狼哥，州长和他说了个秘密，
曾经的他也透过金海豚，但在最后时刻他放弃了，因为他在镜子中只看到了一只狡诈的狐狸。从此以后他决定改变自己，做一个真正的好人。听到州长的话，狼哥如释重负，他决定从此也做一个好人。随后狼哥在州长的密室里挑选了最先进的设备，准备前去抢回陨石。另一边，当几人回到基地时，却发现这里已经空空如也。就在美杜莎伤心的时候，蛇哥把仅剩的雪糕给了他，大家惊奇地发现蛇哥居然学会了分享。这一刻他们明白了，做一个好人真的会开心。但是蛇哥却死活不承认，他独自离开了家。而此时的狼哥和州长也潜入了教授的实验室，看到金海豚没有被保护，狼哥很疑惑。就当他要摸一下时，意外发生了，原来这是蛇哥的主意。现在的他已经投靠了教授，准备一起大干一场。教授让手下解决两人。危机关头，绿色烟雾突然出现，这些手下全部被熏晕。原来这是屁哥的屁，是兄弟们来救他了。几人在感受到当好人的快乐后，就准备彻底从良。随后狼哥带上陨石逃离了这里。在途中，州长拿住了控制器，带着狼蛛小妹一跃而起，手提箱瞬间变成了机车，两人快速追赶车队，给车贴上了控制器。后面的三人也不甘示弱，梅杜莎直接把屁哥扔了出去。屁哥一溜烟的功夫就贴完了控制器，最后在小妹的操控下，运钞车改变了路线，把基金送到了原本的地方。随后州长换好衣服来到了警局，竟等几人把陨石送回来。可当他看到生日帽的时候，几人犹豫了。蛇哥再怎么混蛋，可依旧是他们的兄弟，无论如何都不能抛弃他。另一边，教授和蛇哥发生了争执。看到几人这么猖狂，教授直接戴上帽子控制老鼠大军攻击他们。这时教授直接把蛇哥扔了下来，好在蛇哥咬住了起落架。看见兄弟有难，狼哥决定交出陨石，可教授不讲武德，一脚踹飞了蛇哥。看着前方的断桥，几人准备放手一搏，丝毫没有犹豫，直接飞了出去。This is so beautiful. You know how beautiful this is, you guys? Now you're gonna make me cry.在爆炸的冲击下，教授的帽子也被飞机搅碎，老鼠们也恢复了理智。当狼哥爬上来时，局长早就在这等候多时。州长想要自曝身份救下他们，可却被狼哥阻止了。几人决定自首，他们愿意为之前犯的错接受应有的处罚。此时教授带着陨石赶来，他想要充当英雄，把这一切嫁祸给坏蛋联盟。可局长却发现这块陨石是假的，原来这一切都是蛇哥搞的鬼。他早已体会到做好人的快乐，于是假意和教授合作，利用装置控制老鼠换了个假陨石。随后蛇哥一个响指，陨石爆炸开来，巨大的光芒冲天而起，把教授的基地直接变成了废墟。坏蛋联盟则坐上警车潇洒地离去，教授也接受了应有的处罚。一年后，由于几人表现良好，被提前释放。接下来他们是做好人还是当坏人，我们拭目以待。这绝对是神仙的生活方式，用马桶刷牙，把螺丝钉和卫生纸当成小零食，轮胎挂在身上，充当无与伦比的时尚挂饰。根据不同的心情，皮肤还能变成不同的颜色。他们并不是地球生物，而是来自宇宙的波波星人。这天他们和瓜星领袖谈判时，波波族长竟然偷走了瓜星的石头，这让瓜星领袖十分生气，于是下令追杀波波星人。这一追杀就是800年，波波星人只能东躲西藏，最后发现地球才是最适合的躲藏点。他们用吸管将人类吸走，全部送到了一个小镇子上，随后霸占了地球的其他地方，还美名其曰与人类和平共处。这天杰哥为了庆祝自己乔迁新居，想邀请朋友们来到几家参加派对，结果发送电子请帖时一不小心点到了群发案件。就这样，就连整个银河系都收到了这份请柬，而这其中也包括关星人，他们的位置也会因此暴露。波波星人顿时陷入了慌乱之中，杰哥知道自己闯了大祸，开上泡泡飞船想找个没有人的地方躲起来。与此同时，波波族长也是如临大敌，颜色急得黄一阵红一阵，甚至彻底请出了智囊团。一群大头娃娃思来想去，总算是想出了一个靠谱的办法。我们登录那个波波星逃犯的邮箱，然后取消他发送的请帖。现在唯一的方法便是赶紧找到杰哥，波波族长下令全球搜捕他。此时杰哥正在逃跑途中，突然泡泡飞船将他识别为波波星逃犯，启动了自毁装置。我不是逃犯。杰哥只能悄悄躲进一家便利店，四处探索的他和人类小女孩米拉打了个照面。米拉一反手将杰哥关进了冰柜。原来不久前波波星人用吸管吸人类时，波波星人没有识别出他是人类，但米拉的妈妈却被抓走了。他现在正打算去寻找妈妈，杰哥想让米拉放了自己。米拉看着冰柜里冒傻气的波波星人，他是不可能把仇敌放出来的。我能帮你修车，我看到你把它撞坏了。听到杰哥有利用价值，米拉才把他放了出来。一会儿的功夫，一辆崭新的红魔基尼横空出世。你绝对没有见过这样的汽车。
我叫它冰沙飞车。精致的车身，流畅的线条，作为燃料的冰沙冒出层层白烟，小票当做链条拼成发动机，排气管还不断冒出梦幻泡泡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这辆车居然还会飞。在下一秒，他们就被一大群波波星人团团围住。为了躲避后方的追捕，他们一会躲在自由女神像后面，一会又躲在加油站的天花板上。好不容易他们逃到了巴黎，为了不被认出来，米拉当起了美妆博主，给杰哥的嘴角糊了一颗痣。果然没有一个波波星人能认出杰哥。他们悄悄坐上泡泡飞船，潜入了波波星人的大本营内部。这时杰哥发现邀请函还没有发送出去，还有时间把邮件撤回，赶在最后一刻撤回了邀请函。同时杰哥还在这里帮米拉定位到了妈妈的位置。就在他们准备去寻找米拉妈妈时，一大群波波星人将他们团团围住。杰哥的身份暴露，组长觉得他以后还会闯祸，于是下令将杰哥消灭。危机时刻，米拉破坏了他们的重力系统，整个埃菲尔铁塔都到了过来。波波星人就像下饺子一样接二连三掉了下去。混乱中，两人坐上汽车逃跑，踏上了寻找米拉妈妈的征途。朝夕相处中，他们逐渐放下了心中对彼此的成见，成了最好的朋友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们在车上醒来，发现周围居然都是波波星人的泡泡飞船。仔细一看，这些波波星人竟然是在逃跑。原来他们的位置已经被瓜星人发现了。瓜星人对地球发动了猛烈的攻击，面对瓜星人飞船的追击，杰克启动了武器系统，但他们的汽车也被瓜星武器击中，直接掉落在一片大森林里。看着摔坏的车子，两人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突然一架瓜星人的坠毁飞船引起了米拉的注意，于是他们小心翼翼靠近飞船，真的在里面发现了一枚超级芯片。能让他修好冰沙飞车吗？当然当然。果然超级芯片一放上去，车子立马弹射起步。很快他们来到了小镇上，此时最后一批波波星人正在逃离地球。杰克看到这一幕，心里五味杂陈，眼看着同伴们全都上了飞船，他赶紧拉着米拉朝飞船跑去。米拉却在半路甩开了他的手。你明明发过誓要帮我找到他的。米拉十分伤心，眼看飞船就要离开，杰克在最后一刻还是选择登上飞船逃跑。可刚上飞船，瓜星人就追了上来。你绝对想不到，这件丑陋冰冷的装甲下居然是一只萌萌哒小海星。他们被称为瓜星人，已经追杀了波波星人800年。眼看着瓜星人追了上来，还启动了激光炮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杰克挺身而出，他拿出之前得到的超级芯片，将它插在了飞船上。一瞬间，飞船氮气加速，瞬间便甩开了瓜星人。杰克拯救了大家，瞬间成了大英雄。在飞船上，杰克袒露了心声：波波星人根本不关心彼此。老组长恼羞成怒就要动手，却被族人拦下。同伴们一致决定推选杰克成为新组长，将老组长从瓜星偷来的石头也交给了他。虽然当上了组长，杰克却闷闷不乐，始终挂念着米拉。波波星人也在杰克的带领下变得团结起来。另一边，米拉依然在继续寻找妈妈，但却始终没有找到。失落的她蹲在角落里哭泣。再抬头，杰克却出现在了她的眼前。两人冰释前嫌，杰克拿出了一个定位仪，终于成功帮米拉找到了妈妈。看到米拉和妈妈团聚，杰克也忍不住感动。然而，还没高兴多久，外星人却再次席卷而来。为了保护米拉他们，杰克故意将米拉锁进车里，将车子送到空中，自己则拿着前任组长偷来的石头，独自一人面对外星人。看到杰克手里的石头，瓜星领袖赶紧刹车，可是为时已晚。巨大的惯性带动母舰向前冲去。米拉伤心地抱住自己的妈妈，不敢接受杰克死亡的事实。下一秒，瓜星母舰竟然再次启动，杰克完好无损地出现在了大家面前。这时，瓜星母舰舱门打开，长相丑陋的瓜星领袖走了出来。杰克将石头递给他，没想到瓜星领袖的面具缓缓打开，一只可爱的小海星出现在大家面前，这才是瓜星人的真面目。小海星打开石头，里面是许许多多的粉色小海星，这些就是瓜星人的后代。小海星对杰哥表示感谢，双方都承诺从此和睦相处。从此波波星人与人类和谐相处，瓜星人也带着孩子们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你绝对想不到，只要把发霉的奶酪和蛤蟆的便便在锅里煮一煮，就能获得神奇的魔法球。格格巫把魔法球扔向老鼠，下一秒老鼠就变成了冰棍儿。看到如此神奇，格格巫又制作了无数的魔法球，而他之所以这么做，是想抓住蓝精灵，吸收他们的能力，成为最伟大的巫师。邪恶的格格巫还有两个邪恶的手下，一只毛色丑陋的秃鹰和一只呆呆的笨猫。不仅如此，格格巫还用黑魔法捏了一个蓝妹妹，他让蓝妹妹混进蓝精灵村庄当卧底。幸好精灵爸爸发现了异常，用魔法净化了蓝妹妹。
从此蓝妹妹成为了精灵村里唯一的女孩。这天蓝精灵聪聪、妹妹和静静背着蓝妹妹一起出去玩，在森林的石壁上他们玩起了滑板。等他平稳着陆时，却发现蓝妹妹还在空中，胆小的他抓着一片树叶当作降落伞，这个顺风慢慢悠悠地朝着静静森林飘去。蓝爸爸曾经再三叮嘱，静静森林是一个十分可怕的地方，从来不允许精灵们靠近。眼看蓝妹妹越飘越远，三个精灵赶紧追了上去。幸好蓝妹妹最终落在了一处草丛里，并没有进入静静森林。可当他一抬眼，发现草丛暗处有一双眼睛正在与他对视，暗处的蓝精灵转头就跑，蓝妹妹赶紧追了上去，捡起了蓝精灵丢下的黄色帽子。这时格格巫的大笨鸟突然出现，将蓝妹妹装进袋子，带回了悬崖上的小破房子里。格格巫将蓝妹妹关进笼子，蓝妹妹手里的帽子引起了格格巫的注意，他抢过帽子仔细研究起来，但却一无所获。格格巫又开始了魔法配方，在锅里加入蠕虫赘肉和猫毛，随后从帽子里抽出一根线丢入锅中一起熬煮，锅里逐渐浮现出简笔画，是三棵树。很快格格巫便利用地图找到了画面里的三棵树，而这里很有可能存在着新的蓝精灵部落。就在这时，趁着格格巫不注意，聪聪、贝贝和静静已经偷偷溜进小破屋，将蓝妹妹救了出来。看到格格巫正在研究地图，聪聪从帽子里掏出一只瓢虫，把眼前的东西记录下来。格格巫一回头，发现笼子已经被打开，此时的蓝精灵们正想利用弩箭逃跑，老鼠推着魔法球想要阻止，结果球刚好砸中了格格巫。导弹发射！蓝精灵们刚站上木桥，秃鹰一个俯冲将木桥撞断，蓝精灵们被直接荡到了对岸。他们拼命逃跑，却又被追上来的秃鹰震飞。好在最后终于抓住机会，跑进一节树桩里，蓝精灵们这才逃脱。但当天夜里，蓝妹妹偷偷收拾了背包，准备前往禁忌森林。因为她的疏忽，导致格格巫发现了另一个蓝精灵族群的位置，她非常自责，想通过自己的努力拯救这个部落。可蓝妹妹刚出门，却发现哥哥们已经等她很久了。他们愿意帮助蓝妹妹一起完成这件事。可刚进入禁忌森林，他们就遇上了一大堆奇怪的植物，先是被一堆贪吃花吞下，结果又被嫌弃味道不好，吐来吐去。这时，一群彩色蜻蜓飞来，围绕着他们开始飞舞。其中一只蜻蜓就要凑了过来，抱走了笨笨，然后把它扔进巢穴，等到虫卵开始孵化。在被蜻蜓追逐的过程中，他们不小心掉进黑洞，情急之下，笨笨炸毁了黑洞，洞口跑出来一堆发光的兔子。蓝精灵们骑上兔子逃离了这里。另一边，蓝爸爸来到蓝妹妹的房间，发现已经空无一人，他立刻查看其他房间，兄弟三个也无影无踪。晚上蓝精灵们升起了火，吃饱喝足拍照留念。他们不顾兔子的劝阻，用木头做成简易小船，打算渡河去解救蓝精灵族群。此时格格巫带着两个小弟也进入了禁忌森林，被一群贪吃花紧紧裹住，一点都不好啊。好不容易摆脱了植物，结果在渡河时，格格巫的漂浮木撞上了石头，人猫鸟都不会游泳，眼看就要被淹死。蓝精灵们本来不想出手，但蓝妹妹动了恻隐之心。但我们是精灵，不能见死不救。在蓝妹妹的劝说之下，他们还是把格格巫救了起来。结果格格巫恩将仇报，把蓝精灵们推进了水里，冲到了瀑布底下。等他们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躺在了沙滩上，还被一群不明物种围攻，锁进了笼子。经过一番艰难的解释，这群不明物种居然就是他们要营救的蓝精灵族群。不同的是，这个族群的蓝精灵都是女孩。蓝妹妹和女孩们说明了来意，告诉他们格格巫已经知道了族群位置，但这群蓝精灵似乎并不在意。族群里的女首领告诉他们，地图上的三棵树并不是树，而是一座瀑布，所以格格巫找错了地方。另一边，格格巫陷入了困境，和丛林植物陷入了苦战，靠着秃鹰他们才勉强脱困。按照精灵们的踪迹，格格巫很快找到了这里。弱小的精灵们在格格巫的秘密武器面前不堪一击，随着绿色魔法球丢出，小精灵们全部被冰冻，装进了袋子，只剩下了蓝妹妹一人。你最终还是完成了你的使命。不是那样的。就是那样，你以为为什么我能找到这里？随后格格巫丢出魔法球，但令人意外的是，蓝妹妹毫发无伤。因为蓝妹妹并不是真正的蓝精灵，所以魔法球对她不起作用。但小伙伴们却产生了误会，认为是蓝妹妹引来了格格巫。蓝妹妹委屈的大哭。这时瓢虫走过来安慰她，还找来一片树叶将精灵们的合照打印出来。蓝妹妹看着伙伴们的脸庞，重新振作了起来。靠着禁忌森林的伙伴们，蓝妹妹来到了格格巫的悬崖小屋。此时格格巫已经吸收了部分精灵的能量，蓝妹妹进入屋子里，伙伴们都以为救星降临，没想到蓝妹妹上前向格格巫说了要效忠的誓言。伙伴们一头雾水，蓝妹妹表示如果格格巫帮她恢复邪恶的本性，她可以帮格格巫找到更多蓝精灵。此时的格格巫沉浸在成功的喜悦中，毫不犹豫就朝着蓝妹妹使用魔法。可是没想到蓝妹妹居然拥有吸收诸位能量的能力。
能力，格格巫身上的魔法被蓝妹妹照单全收，格格巫的所有能量都被吸干，蓝精灵被重获自由，但蓝妹妹却变成了一个石像。小精灵们被动极了，将石像带回村庄，放在鲜花中央。两个精灵部落一起为蓝妹妹举办了葬礼。当大家一同低头悼念时，他们散发出的精灵能量融合成一片蓝光，进入到蓝妹妹身体里。奇迹发生了，蓝妹妹竟然醒了过来，小伙伴们转悲为喜，这片奇妙的森林再次出现大家的欢声笑语。